好哩，各位亲爱的小弟老铁们，过来聊。那今天这一集呢，是回答小老弟的问题哦。那因为前阵子很多小老弟都在找皮革的壳啦，可是我是一直觉得说皮革的壳价格比较高，又不好保养，所以本频道我最推荐的就是替代皮革的壳是这个树皮壳，跟这个劳特的，它有一个再生壳。那我这一集就快速的再讲一下，因为有小老弟说这两个他挑不出来要怎么选。那我先讲一下这两个的价格的话。这个再生壳的话呢，它是990块啊，你可以在 Studio A 还是一些平台990，其实很便宜啊。那树皮壳的话大概就是790，在下方的那个连结，那我们有折扣码会比较便宜一点。那这两个壳我觉得都非常好，那你要怎么选？如果你经费比较少的就选树皮壳，然后再来的话树皮壳它比较轻，它的重量是33克，那再生壳的重量是38克，所以它比较轻薄、然后 MagSafe 的话它也比较强，它大概是快接近两倍，那这个大概是 1.5 到 1.75 中等的、那其实最大的一个选择关键就是还有你要看你要不要三个按键、那劳特的这个就可惜了，它是两个按键，但是它的这个开孔很大，所以其实按也是很好按。然后造型的部分，劳特这个是比较方方正正的，比较方形的，其实我觉得这个也是很漂亮，然后它颜色比较多啦，然后它里面是有绒毛、看起来更有质感。那当然了、它还比它贵200块啊。那这个树皮壳是它有三颗按键，而且这个按键都超级好按，独立按键，然后这个很有质感的这种框，磁吸很强，然后这个有这种好像导热条，所以这两个都很好。我是认为其实都可以去收藏啦，因为再生壳这个真的很奇怪它这个材质摸起来很像厚纸板，然后里面又是有这个绒毛、防护也不错、然后它这个装起来也很漂亮啊，这是白色的，装给各位看啊。就是白的很漂亮，它就是方方的啊，然后这个背板的这个过渡什么摸起来都是非常非常的好，这很奇怪的手感，好像摸一个这个厚纸板，这按键也是算好按啊，然后这个开孔其实很大，这个再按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啊。好，那这个树皮壳的话呢，是我是觉得它更轻薄更裸机以外，它比较便宜，然后它的按键呢非常非常好按，很清脆哦，这个操作按键什么都是非常的流畅啊，磁吸又很强，然后这个很防脏防污啊，然后它这个手感是比较属于软的塑料，所以如果你跟这个劳特的这个来比的话，劳特这个是稍微比较粗一点，它这摸起来很像厚纸板，那这个摸起来就比较滑润啊，所以这两个你就要去看你自己的喜好了。当然呢、如果你没有办法接受两个按键的，我建议你就是买这个三个按键的。那所以你说劳特的这个跟树皮壳到底要选哪一个，其实也很难讲啊，你还是要看你个人的喜好啦。那如果你真的选不出来，我是建议说你先从你需要几个按键去考虑啊，因为这个壳是比较可惜，就是说它比较慢推出，所以我们之前是推这个，可是它现在已经有出来了，我认为这个在各方面可能都会比劳特这个再好一点，而且又比较便宜啊。但是劳特这个因为它是很特殊，其实收藏也不错，所以就是看你们自己的需求。好，那今天这里就到这了，希望对你会有帮助。